尊敬的各位同修，大家好，阿弥陀佛。今天咱们还接着聊，这一次呢，可能是这一次聊天的最后一次吧。这几天两天的时间，跟大家聊了大概能有六七个小时。大家想看老师的影，这回也看了。要听老师的声，这回也听了。我估计这六七个小时也应该是看够了、听够了，也满大家的愿了。这次聊完了，就别老惦着刘老师了，赶快静下心来，老老实实好好念佛，这是正事儿。想阿弥陀佛，别想刘老师。念阿弥陀佛，你能成佛；念刘老师，你不能成佛。听我劝，好好念佛。该见的也见了，该听的也听了，这不就完事儿了吗？今天咱们聊个什么题目呢？这个题目就是舍84000法门，持一句弥陀名号。这两句话是从哪儿来的呢？是师父讲的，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就是前几期的学习班，师父的开示里有这么两句话。也可能大家要是不注意呢，就一带而过了。这两句话我注意到了，我是这样看这两句话的。这两句话在我这来说，我觉得是师父今年办这个科助学习班的一个总结性的两句话，也是画龙点睛的两句话，也是今年整个学习班的一个高度概括。师父究竟这一年学习班想告诉我们什么，就是这两句话，这是重点中的重点，我们千万要把它抓住，一定要明白师父他老人家的一片苦心。那大家可能说了，84000法门都是世尊说的，那为什么要把84000法门都要舍掉呢？可能会有疑惑。我跟大家说，一开始可能我也不是那么太理解，但是随着听经念佛的深入，理解的东西逐渐在增多，现在我听这两句话呢，我明白这两句话的真实含义了。因为什么呢？我们首先想，世尊讲经说法49年，讲了84000法门，当然这个数它不是一个实数，是吧？只是一个代表性的数字，一个方便说而已。那为什么如果说现在要把84000法门都舍掉，那为什么当初世尊要说呢？如果就一个法门就解决问题了，那世尊就说一个法门就完了呗？不是这样的。因为什么要说84000法门？原因很简单，众生的根性不同。你比如说像学生，上小学的学生，你给他讲高中的课程，他能听懂吗？他听不懂。念博士了，你给他讲小学的课程，他满足不了，是不是？那就得说众生应该以什么身得度，佛菩萨就现什么身；众生应该以什么法得度，佛菩萨就说什么法，就是这么简单道理。所以说，世尊在世讲了49年的经，49年的法，说了84000法门，就是为了契合众生不同的根基。我说到这儿，大家应该听明白了。那不是说这84000法门不对不好，不是这样的。佛说的都是真实的，只是众生的根性不同，所以这84000法门就像我们，比如说有病吃药，因为这84000法门实际就是药。这个药是干什么呢？是治我们众生的病的。这只是一个打比喻的说法，那我们得的病不可能是一模一样的，
那你得感冒，你就要吃治感冒的药，那你要发烧，你就得吃治发烧的药，是不是？不同的病得用不同的药。我们众生的根性不同，那世尊呢，就给我们八万四千法门，实际就是八万四千个药方，针对我们每个人的病症，这叫对症下药。所以说佛才讲了八万四千个法门。那为什么说现在我们要把八万四千法门都舍掉呢？我想跟大家探讨这样一个问题。我们大家都知道，念佛法门是一个特殊的法门，是八万四千法门之外的一个法门，它有一个名字叫门于大道，就是说它不是八万四千法门之内的。那为什么世尊说了八万四千法门还不够，还又说了一个念佛法门？这个就是世尊知道末法众生刚强难化，八万四千法门度末法的众生可能已经不够用了，必须有一个救度末法众生的法门，这才能行。如果没有这样特殊的法门，末法众生得度不了，他不能离苦，不能得乐。鉴于这个原因，所以佛菩萨慈悲到极处，又给我们开了一个特殊的净土念佛法门。那现在我今天为什么要跟大家探讨说要把八万四千法门舍掉，就是专门持一句阿弥陀佛名号呢？我来说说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呢，我想一涉及到无量寿经，二涉及到这个名号的它不可思议的功德。关于无量寿经和阿弥陀佛佛号，大家都非常熟悉了。师父讲经的过程当中，对无量寿经，对这一句佛号的殊胜已经说得很多很多了，我不想一一的再去重复。我想突出一个什么重点呢？为什么要读这部无量寿经？我想跟大家说说这个问题。为什么我们要坚持读诵无量寿经汇集本？我给大家说这么几条，一个是呢，佛四十九年所说的一切经的奥义，通通在这部经里。那就是佛所说四十九年一切经的奥义都在这部经，这部经就是无量寿经，无量寿经的汇集本。而是所有的重点都能说在这一部经里，你想就这几句话能不能高度概括无量寿经它的重要意义，它的不可思议的功德？我就选几段给大家读一读，这个都是师父在讲经过程当中说的原话，我记录下来的。一段是这么说的，说流通一部无量寿经等于流通一部大藏经。咱们都知道大藏经，三藏十二部嘛。说流通一部无量寿经能让你一生成佛，流通一部大藏经未必能让你一生成佛。这段话大家听清楚没有？就是用大藏经和无量寿经来对比，就说流通一部无量寿经等于你流通一部大藏经。后面这两句话是重点，流通一部无量寿经能让你当生成佛，流通一部大藏经未必能让你当生成佛。能不能看得出来无量寿经的重要性和它的特殊殊胜的功德？
这是一段。再一个，无量寿经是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的说明书，这个说明书太具体太详细了。我们大家读诵无量寿经汇集本，有没有这种感觉？越读越亲切，就好像极乐世界就在我们眼前，我们就身在极乐世界当中一样。嗯，这是这部经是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的说明书。哎，这是一段。还有一段，师父是这样说的，说无量寿经是一乘经的归宿。大家知不知道佛说这么多经教，一乘经一共有几部？一共有三部，一部是华严经，一部是法华经，一部是梵王经。一乘经典就这么三部，而且梵王经流到我们中国的量很少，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这三部经，华严经、法华经和梵王经，是世尊49年所说经教里的三部一乘经典。一乘经典什么概念？一乘经就是让你当生成佛的经典，就是这概念。无量寿经它的作用可想而知。咱们打个比方吧，这个师父也讲过，说一部华严经，我不知道同学们读没读过华严经。我在第一次住院的时候呢，我是读了12本华严经，当时呢是两个包装，一个包装12本，两个包装是24本。我住院57天，我是读了12本华严经，那可真是咱们佛经里的属于大部头的经。就是这样的一部华严经所说的内容，如果再能说一下它是哪部经呢？就是无量寿经。那么大部头的华严经浓缩一下就是一部无量寿经。我过去曾经说过，无量寿经是华严经的宗本，阿弥陀佛是华严经的小本，就是那么一个关系。所以无量寿经如果要再浓缩，六祖慧能大师开悟时说的那五句话，就是何其自性，本自清净，就那五句话，就是如果无量寿经再能说，就是慧能大师的那五句话；如果再能说，就是这一句“弥陀圣号”，阿弥陀佛，或者是“南无阿弥陀佛”。听清楚了吧？就是这么一个顺序，一部华严经能说是一部无量寿经，一部无量寿经能说是慧能大师的五句话，慧能大师的五句话再能说就是一句弥陀圣号。那你说说世尊49年所说的究竟说的什么？就说这一句阿弥陀佛，就是这么简单。所以说有的人要博学多闻，就是没有理解这些话的意义。佛为什么出世？是为了说弥陀本愿海。弥陀本愿海是什么？那在无量寿经汇集本里就是48大愿。再具体把48大愿再浓缩一下，那个弥陀的本愿海是什么？就是4个字，阿弥陀佛，就是这么简单。我们把它归结说明白了，我们就知道无量寿经这个汇集本是多么重要。所以有同学说读不读经，什么时候可以把经教放下？师父在讲经过程当中给我们立了一个标准。有的人也问说，刘老师你现在读无量寿经吗？我告诉你们，我将近3年多
没有读无量寿经，而是天天听无量寿经。师父给我们立个什么标准呢？师父是这样说的，说如果你有99%对这部经认可了，对这个理我弄明白了，我也不怀疑了，99%我做到了，我就还有那么1%还多少有点怀疑，我还没有彻底的弄明白弄清楚。师父说不可以不读经，不可以不听经，因为你还有1%怀疑呢。如果说你100%不怀疑了，不怀疑什么？第一个，不怀疑你自己本来是佛，不怀疑你自己一定能成佛，不怀疑有极乐世界，不怀疑有阿弥陀佛。如果这几个你都做到了，师父说经教可以放下，你就念一句阿弥陀佛就足够了。我今天这个解答是非常简洁的，也非常明确的，因为这个问题总是有同修在问，老师你说我该怎么修，我这个经我应该怎么读。有的同修问我读这个经好不好，我每次讲课的时候我都提到这个问题，现在仍然有同修在提这个问题。有同修问我，刘老师你说我读地藏经好不好，我始终是这样回答的，好，没有错。但是现在今天我告诉你一句话，不是我说的，是佛说的，也是师父讲经的时候说的，说一句阿弥陀佛佛号顶10000部地藏经。你听了这句话你听懂了没有？不是说你读地藏经不对，也不是说你读地藏经不好，但是作为我们修学净土念佛法门的同学们来说，你把重点应该放在什么地方？一句阿弥陀佛佛号能顶10000部地藏经，那你究竟你取哪个舍哪个，你自己掂量掂量你不就清楚了吗？师父曾经在讲经的时候说过这样的话，说这部经你好好的学10年，就指这无量寿经的汇集本，你好好的学10年，其他的经通通放下。这个通通放下就是全部放下的意思吗？10年开悟了，一切经你都通达明了了，我们一定要用自己的切身经历为佛做一个证明。证明什么呢？易经通了，经经通。你想3藏12部，我们这一辈子这一生，就算你能活100岁，你天天什么都不干，你就读这3藏12部，恐怕你都读不完吧。那师父明确地告诉我们，易经通了，经经通，你把这一部无量寿经弄通了，你所有的经你都通了，为什么有近道我们不走呢？非得去绕那个绕着去走那个弯弯道呢？所以这部经我们绝不可以放弃，不管别人说什么。我是这样想的，我这一生能接触到这部无量寿经，那是我的大福报，我一定要把这个机缘掌握住，我一定要一直把无量寿经坚持。我不是说读下去，一定要学下去。学习的方法是多种的嘛，所以现在我这样想，如果按我现在我自己掂量掂量，无量寿经我得听，是不是？因为我听明白了，我还可以和大家交流，这也是我的一个任务，一个使命。说师父不让我给大家做个样子吗？这个经不能放手。但是我从明年2015年开始，我要把重点放在一句阿弥陀佛佛号上。
我不是说彻底的我就把经教放下了，我一点我也不读了，我一点我也不听了，不是这样的。嗯，但是侧重点我要把它转移到念一句阿弥陀佛佛号上，这是我自己的一个小小的计划也好，安排也好。明年开始我就准备把这个侧重点移过去。为什么呢？因为无量寿经这个汇集本啊，师父给他概括几句话，是这么概括的，也是黄念祖老居士在注解当中概括的，说无量寿经是专宗之专。咱们不是要讲专吗？专学专修，说无量寿经这个汇集本啊，这部经是专宗之专，是顿宗之顿啊，顿悟那个顿，是顿悟之顿。嗯，还说是真中之真，就最真实的了。不说真吗？它是真理的最真呢，第一真，真中之真。最后一句，圆中之圆。咱们不讲圆满吗？那这部经就是圆中之圆。你想这么几句话就把这无量寿经的它的功能它的作用高度概括出来了。所以我在这里说，这个无量寿经是我们修学净土念佛法门的同修们应该必修的一部经典。你把这部经典修明白了，你所有的经典你都会通达的。因为我们现在还没有亲身做到这个，我们可能感受不是太深的。咱们体会一下，现在有很多同修对这部经学得非常深入，我们应该向这些同学们好好学习。这是关于无量寿经。下面我再想跟大家说说阿弥陀佛这句佛号。为什么我们要把84000法门舍掉，专持一句弥陀圣号？那就得这个说说这个弥陀圣号的功德。它有什么不可思议的功德？我也简单的挑几条跟大家说，那功德要说起来可能几天几夜都说不完。师父已经讲得很细了，我就匆匆给他挑了几条跟大家交流交流。第一条有这么一段话，说阿弥陀佛就是一切经，这一切经就是三藏十二部全都包括了。第一句话，阿弥陀佛就是一切经。第二句话，阿弥陀佛就是一切法。第三句话，阿弥陀佛就是一切佛。这是三个一切，然后后面有一个概括性的词语是这样说的，说通通具足，无一例外，一切都圆圆满满。我觉得这一句话就完全把阿弥陀佛的不可思议的功德说得淋漓尽致了。咱们一句一句说，阿弥陀佛就是一切经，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49年，阿难尊者为我们提供了这个三藏十二部，是不是？阿弥陀佛就是一切经，把三藏十二部全都包括在内了，你说还有什么漏下的？没有了，经教里你再也找不出来不包括在内的了。第二个，阿弥陀佛是一切法，世间法、出世法通通都是法，而且世间法它是一不是二，是吧？更不是三。那阿弥陀佛这四个字这一句名号是一切法，你所有的法都包括在内了。第三句，阿弥陀佛就是一切佛。有的同修总是担心说，我如果光念阿弥陀佛，我不念别的佛，不念别的菩萨，是不是别的佛别的菩萨就不满意，就会生气的？
不是这样的，佛的心量不可限量，如果佛也会不满意，佛也会生气，那他就是凡夫，他和我们不是一样吗？只有我们凡夫才能不满意，才能生气。所以在这里，这个问题给没给你解决？阿弥陀佛是一切佛，你就念一句阿弥陀佛，所有的佛你都念到了，你还用去一一的去念吗？你再念，你点着名念，你也念不全。唯一能念全的就是念这个阿弥陀佛，他就把所有的佛通通包括在内了。那如果你非得要说，那我还没念观音菩萨呢，我还没念释迦牟尼佛呢，我还没念药师佛呢，你要，这是你的一个分别心。师父和经典里都告诉我们了，阿弥陀佛是一切佛，那就看你信不信。你信，你就老老实实念这一句阿弥陀佛，你就把所有佛都念到了。你说多么简单？我们说呀，大道至简，越是高深的佛法它越简单。我说如果再简单，就一个字佛就足够了，是不是？这个佛是谁呢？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是一切佛，所有的佛。所以我记得我送往生的时候，有一个老菩萨，他念阿弥陀佛最后比较吃力，你看他那口型在动，好像四个字他就有点念不那么连贯了。我这是我跟他说的，我说你就念佛，你读不出声，你搁心里就念这一个字都可以。后来我看他口型真是的，就是佛佛佛。好不好用？肯定好用。因为什么？你是用真心念的这个佛，而且这个阿弥陀佛知道这个就是念的阿弥陀佛，别的佛也知道你在念阿弥陀佛，这不就成了吗？你为什么非得要区别？不念这个不行，不念那个不行。如果你是这个念头，那可能真的不行。因为什么？一切法从心想生，你认为念不到的他就生气，他就不高兴，那不是佛生气，不是菩萨不满意，是你自己的心念，这种心念是错误的心念。但是念是一种力呀，那你这是正能量还是负能量，你自己掂量掂量。所以说师父都给我们说的这么明明白白，只要你信，只要你做，你这一生就成就了。再一个概括的这一段，我想更能说明问题，是这么说的，说阿弥陀佛圣号具无量意，无量寿，无量光，无量清净，无量庄严，无量智慧，无量德能，无量相好，无量菩提，最后一句话乃至无量之无量。你说你还想要什么？就这一句话都这么多无量，我再给大家念一遍啊，你体味体味。佛呀真是太慈悲了，把话都说到家了啊，这么这几个无量我再给大家读一遍。说阿弥陀佛圣号具无量意，无量寿，无量光，无量清净，无量庄严，无量智慧，无量德能，无量相好，无量菩提，乃至无量之无量。我们就从这些无量里，咱们就选一个来说说吧。无量寿，你说你要是没有这个无量寿，你寿命没有了，你其他的什么都不存在了，是不是这样？你得先有无量寿，而阿弥陀佛就是无量寿，就给你这个寿了。师父讲经的时候不说吗？海贤老和尚112岁，这个寿命是谁给的？是阿弥陀佛给的。师父说如果不是这样，老和尚的寿命应该是70-80岁左右吧，
他为什么能活到112岁？是阿弥陀佛给他的寿命，让他在世间表法度众生，是这么回事啊？这个我们该听明白了吧？所以这一句佛号有这么殊胜的功能功德，我们还找什么呀？难道你还不信吗？反正我现在是死心塌地的相信这部《无量寿经汇集本》，死心塌地的相信这一句阿弥陀佛佛号，我老老实实念这一句佛号，我一定能今生成就。因为经是让你一生成就的经，名号是让你一生成就的名号，我们还有什么怀疑的呢？如果你再怀疑，那真是你的福报太浅了，你是没福之人了，只能这样说了。再有人说那个戒定慧呀，那这个佛号能包括吗？全都包括在内。戒定慧，师父说了，三句境界通通在这一句佛号里，那戒定慧也在这一句佛号里，你说你还缺什么？戒定慧都在这一句佛号里，你非得要分别啊？这个戒怎么回事？这个定怎么回事？这个慧怎么回事？它三者是紧密相连的。哎，你守戒，你就得定；你得定，你就开慧。用什么方法来得到戒定慧？一句阿弥陀佛管用了。你就念阿弥陀佛，你戒也守了，你定也得了，你慧也开了，简不简单？我们这些年呢，绕来绕去呀，费了好多的心，费了好多的力，搭了好多的功，效果甚微。现在明明白白，今年这一年，师父到年底告诉我们的，就是要持一句弥陀圣号，解决我们了生死出轮回的问题。如果这一年你参加学习班你没听懂，你把这一句我刚才说的今天咱们讲的这个题目，你要是相信了，你听懂了，你照做了，不在时间长短，你照样今生能成就。如果你听了以后你还是犹犹豫豫的，能吗？就这么简单吗？就四个字就那么好使吗？那就糟了，那没办法了，那是你自己的因缘了。为什么说这一句佛号就有这么大的功能？这个法门给它叫做难信之法，真的是难信。师父说，不信是正常现象。为什么说不信是正常现象呢？就是说太难信了。这么简单就好使吗？有些个菩萨都不相信，何况我们凡夫了。师父在讲经的过程当中说过这样一段话，说称念阿弥陀佛名号，善导大师说，唯有净路修行，但念阿弥陀佛，愚门修行是名庶出三界，就像那个虫啊，在竹子当中，它是竖着往外出的，你是想慢不慢？如果那虫要是横着出，它速度当然就快了。说这个念阿弥陀佛，就像那个虫横着出这个竹子一样，但是有多少人信呢？这是一个，有人说，啊，有难行道，有一行道，那哪个是一行道啊？唯一的一个一行道就是净土念佛法门，就是念阿弥陀佛，其余的所有的都叫难行道。你这个有人可能还是不相信，还是不服气，那怎么就一条一行道呢？真真实实就是一条一行道。我们为什么有这种现象呢？就是说总想抄近路，
但是呢，有进路，我们又不去相信。今天早晨我看了点文字材料，有这么一段。等一会儿那个碰到了，我跟大家说，就是你怎么个抄近道？如果有近道，你抄不抄？这个意思是什么呢？我记着是这样说的，意思说有人希望学佛能有一条近道，能够快速成佛，有没有？有。哪条道？就是阿弥陀佛这条道。但是人们不信呢，问题是在这儿啊。还有的是有人修了，有人证了，告诉你，你也不信呢，因为你不修，你不证，有人修了，有人证了，把他们修的证的告诉你了，你不信，那你说也没用啊，你还是怀疑啊。所以这个近道呢，摆在你面前，你不去走，那就等于没有近道，那你还得继续绕着。那绕车说白了就是六道里继续轮回呗，什么时候自己修了，自己证了，自己开悟了，你就成了，那个就是时间长短就很难说了，是不是这样？所以说这句弥陀圣号你究竟认不认可它的殊胜功能，那就是对你今这一生你能不能靠这一部经一句佛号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至关重要的，这个信是相当相当重要的。这是我简单的说一说这个无量寿经的深远意义，阿弥陀佛佛号的深远意义。为什么我们今天要说这个题目？我简单就把这个经啊和这个佛号简单介绍给大家。下面我想跟大家说什么呢？说有人总说，哎呀，那个佛呀菩萨他不是一般人。哎，有人一说，刘老师也不是一般人。哎，所以就迷信，哎，就迷信这个刘老师。不对，错了。不单刘老师是凡人，佛他也不是像大家想的那样。佛既不是神，佛也不是仙，他一点也不稀奇。佛是谁呀？佛是觉悟了的人，我们觉悟了我们就是佛，我们不觉悟我们就是凡夫。佛因为比我们先觉悟了，所以他成佛了，是吧？觉者为佛嘛，是这么个概念。佛呢，他是究竟圆满已经觉悟了的人。我再打个比方，就是现在已经觉悟了的人他是佛，我给他起个名，他叫真佛。我们呢是没有觉悟的凡夫，我们也是佛，现在我也给他起个名叫假佛。觉悟了的是真佛，现在还迷惑的是假佛。但是真佛和假佛是一不是二，真佛和假佛是一体，因为早晚有一天这个假佛他也觉悟了。所以说不是像大家想的说假佛外面还有个真佛，我们得上外面去找这个真佛，那就错了啊！真佛和假佛实际是一体，你不要到外面去找去，你这个真我觉了就是真佛，你这个真我现在还迷着呢，你现在就暂时是个假佛，总有一天你这个假佛也会成为真佛的。怎么成真佛？觉悟了，让开悟了，你自然就成为真佛了。所以说假佛是六道众生，真佛呢就是已经觉悟了的佛嘛，叫真佛。所以我们说佛陀教育的终极目标是什么呢？就是帮助六道众生由假佛变成真佛，就是这么一个过程。佛陀教育就是帮助我们众生觉悟的，
觉悟了以后，你就由六道众生这个假佛变为极乐世界的真佛了。嗯，佛陀教育的终极目标就是这个。有人说这个学佛呀得费功夫，说我一天这么忙，我哪有时间学佛呀。有很多人我听到这样的说法，你等我退休了，退休了我有功夫了我再学佛。实际这个是一个错误的理念，是一个误区。学佛和你工作忙不忙，和你上不上班退没退休一点关系没有。哎，如果你要等到你退休了，你想想你到点能不能退休。如果你退休了，你这个寿命都没有了，你还什么时候学佛呀？那有这样例子呀。我有几个老同事60岁退休，当年就走了。那如果他也是这个理念，说等我退休我再学佛吧，你看60岁刚一退休人就走了，寿命没了，那学佛的机会就没有了。所以我说现在世间的人忙忙碌碌干什么？忙什么呢？争名逐利，是不是这样？你说在，你仔细想想，你自己你周围的人成天忙忙叨叨的在忙什么？跑不了这个范围，争名逐利。因为人们是这样的，社会才这么乱。为什么社会这么乱？是因为人们争名逐利，才导致了现在这个乱世。尤其是最近这个世纪呀，科学技术是发达了，这个我们大家都有亲身感受。科学技术发达了，西方人宣布上帝已经死亡啊，西方人是宣布上帝已经死亡，什么意思？不要宗教了。东方人呢不相信祖宗了，认为老祖宗那个都过时了，不实用了，所以对祖先和圣贤的教诲产生了怀疑。怀疑的结局是什么？抛弃掉它，就是这样吗？因为东方人是抛弃了祖宗圣贤的教诲，盲目的接受西化。我们现在的现实就是这样，盲目的接受西化，接受西化的结局就是我们今天面临的苦难。我们的苦难是怎么来的？就是这么来的，挖挖根儿，根儿就在这儿，因为我们忘掉了老祖宗，哎，所以我们才要经历这个苦难。那怎么度过这个难关？现在是一个难关呢，怎么样度过这个难关？佛告诉我们，师父告诉我们，依靠中国的孔孟学说和大乘佛法，是不是？我们还离不开孔孟学说，离不开大乘佛法。那大乘佛法的核心是什么？阿弥陀佛，这不又回到这个题目上来了吗？这是我要跟大家说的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为什么我自己选择修净土念佛法门，而且我也劝同修们，如果你已经选择了净土念佛法门，千万不要改题目，千万不要放弃这个法门。为什么呢？净土法门不靠自力，就是自己的力量，净土法门不是靠你自己的力量，是完全靠阿弥陀佛的佛力加持。你这个其他任何一个法门是没有这个待遇的，你想想是不是这样？完全靠阿弥陀佛佛力的加持，这个加持有不可思议的力量和效果。最殊胜的效果是什么？无过于自在往生，是不是这样？我们身边的有的同修修得好的，念佛往生的，欲知实质自在往生，还有什么比这个更殊胜吗？
所以说念佛法门最殊胜的地方就是让你一生成佛，让你欲知实质自在往生。这个我姐姐往生，我是从始至终是在身边的，我以前从来没有看见过这样往生的，这回我是亲身经历的，亲眼看到的。所以说两年来尽管我遭到了那么多攻击，那么多谩骂，我一点没动心。因为什么？这是真的，我不是听人家说的，我是亲眼看到的。那个自在往生真是了不得，太自在了。为什么我一再说人要自在，生的自在，活的自在，这样活的才有价值，才有意义。我记得前两天我跟一个同修聊天，我说了，我说我当时吧，就是磕头的时候那一串数字给我了，我当时停了磕头，赶快拿个小纸片把这一串数字记下来了。我不知道什么意思，这一串数字什么意思。等我磕完头了以后，我坐在桌子那儿，我自己去解读这串数字，我想这可能是我姐的往生具体时间。说实在的，那时候我心里也没底儿，不是就是一分一秒都没差的，我姐就是那个时候往生了，确实是验证了我姐读对了。如果不是这样，我也不敢说。我在我姐走的头一天、头两天，我还在犹豫呢。磕头的时候还跟阿弥陀佛说呢：“阿弥陀佛呀，可别让我打妄语呀，别让我说谎话呀。”这么大的事儿可不能骗人呢，我还自己跟阿弥陀佛说这个呢，求阿弥陀佛一定不要让我撒谎。哎，结果阿弥陀佛真的满我的愿，一分一秒都没差。说是中午十二点往生，我姐就是中午十二点往生的，往生前一两分钟呢还说话那么流利呢，把见着西方三圣了，上了莲花了，跟大家道别，谢谢大家送我往生，哎，感恩，就那个光碟那一套话大家都看见了吧，那就是当场的真实情况，一点也没有虚构的。所以我就想，你说一句阿弥陀佛，一部无量寿经，好不好使？我姐给验证了，好使啊。我姐姐读无量寿经读过十个月，其他的全是念阿弥陀佛佛号，你说是不是给作证了？我觉得我姐是给做了一个很好的证明。师父在讲经的时候说过，告诉我们，实际师父在给我们坚定信心呢。师父说，真正的念佛人，你这一生可以三次见到佛。师父不是都告诉我们了，什么时候第一次见佛，什么时候第二次见佛，什么时候第三次见佛。你想我们是不是最幸福的人？我们在往生之前我们都可以三次见佛啊！如果你信心不足，你三次见佛你信心还不足吗？你还不信吗？你还犹豫不决吗？绝对不会了。所以除了这个法门，其他法门达不到这样。我们选择了这个法门，是我们多生多劫修大福报，你才能这样，是不是这样？世尊十九岁出家，十九岁出家是放下了烦恼障，三十岁放弃了求学，是放下了所知障。世尊在三十岁之前把两障都放下了，然后讲经说法度化众生四十九年。那你想，这个世尊他示现到这个娑婆世界，示现成佛出家度化众生，他是在表什么法？世尊他来到这个娑婆世界第八千次做佛，就要完成一个任务，
度化众生，解决生死轮回问题，解决这个生老病死问题，是不是这样？这就是世尊来到这个娑婆世界他所要完成的任务。佛度化众生的方式方法真是太巧妙了。在我们现前这个时代，佛是处处时时在表法，只是我们不认识，真是这样的，只是我们不认识而已。我们这肉眼凡胎呀，因为我们是凡夫啊，不知道佛菩萨就在我们的身边，他们在表法，而且这个表法这个教化是应机施教的，是众生什么样的根基，佛就讲什么样的法，就现什么样的身。当然让你听了心生欢喜，让你听了能听得懂听得明白，你说佛慈不慈悲？我们在这个乱世遇到了佛法，特别是遇到了净土法门，而且有这么多佛菩萨示现在为我们表演。刚才我说了，我姐姐确实是佛菩萨，是菩萨再来。嗯，你说来佛三圣，你服不服气？是不是海贤老和尚、海贤老和尚的母亲、海庆老和尚，三个是不是佛菩萨示现的？一点不带错的。我们在这个纷杂的世间，在这个比较迷茫、让人迷茫的时代，我们能有遇到这么多好榜样来教化我们，来提醒我们，帮助我们坚定信念，好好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我们是不是属于太幸福、太幸福了？这是我要跟大家说的，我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我怎么理解这部经的，怎么理解这句佛号的，怎么样和生活挂钩的，这是我要跟大家说的这么几个。我还想跟大家说呀，说什么呢？就是说，假的呀，赶快把它放下吧；真的呀，赶快把它提起来吧。一真一假呀，别选错了。那大家问我，刘老师，你说什么是真的？就这句阿弥陀佛佛号是真的，除这一句阿弥陀佛佛号之外，其他的通通是假的，明不明白？把佛号提起来，老老实实绵绵密密念下去，除了佛号之外，其他通通都是假的。既然是假的，你干嘛不把它放下呀？你非得还要背着，还要扛着，还要提溜着，你怎么能今生能成就啊？所以我真是劝告大家，赶快把真的提起来，赶快把假的放下吧。你想想，不管你年龄大也好，年龄小也好，我们究竟还有多长时间？在这么宝贵的时间里，我们还放不下那些假的，最后时间到了，我们寿命没了，还得继续在六道轮回，你说我们冤不冤？不是我们没有遇到这个法门，也不是我们没有遇到这个阿弥陀佛这句佛号，是我们把这个机会错过了，真是太可惜了。我们修行净土念佛法门，一定要有一个好老师指导我们，那就是说净空老法师是不是我们的好老师？老师在提，老师是给我们解答疑难问题的，啊，帮助我们修行的。老师，我们再把它提升一步呢，导师。我不知道大家听没听，师父在讲经的过程当中说了，我们有两个导师。一个导师，娑婆世界的是释迦牟尼佛，西方极乐世界的是阿弥陀佛。
这是我们学佛人的两位大导师，而且还说，一个在此地，在我们娑婆世界，负责什么？负责送，送根熟的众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西方极乐世界的阿弥陀佛是在那一方接，接引根熟的众生往生极乐世界。这两个条件，你们不觉得太让我们惊喜了吗？啊，娑婆世界有导师送我们，极乐世界有导师接我们。我再给大家说，净空老法师就是我们眼前教化我们的破迷开悟的导师，那我们就有三个导师啊。对我来说，我是这样理解的：阿弥陀佛是我的导师，释迦牟尼佛是我的导师，净空老法师是我的导师。我有三个导师，三个导师给你真是保驾护航，你还去不了西方极乐世界，你冤不冤？你愚痴不愚痴啊？真的，我把话都说到家了。除此之外，老法师在讲经的时候还说，除了两位导师之外，还有一个大管家。那大管家是谁呀？韦陀菩萨吗？是不是？我们又有导师又有大管家，我们心什么心都不用操，是不是？所以我就想啊，我把我自己几年前我就交给阿弥陀佛，真交对了。所以我后来我把我家人把孩子们我都交给阿弥陀佛了。我跟我儿子说，我说儿子呀，妈把自己交完了，我受益了，我现在我把你也交给阿弥陀佛了。我儿子说，交吧，交得好，你看多好啊。你自己有多大本事？佛的本事大呀，菩萨的本事大呀，你听明白了吗？你把自己完完全全交给阿弥陀佛了，你的事儿大管家都替你管得明明白白的了，你还操啥心呢？你什么心都不用操，你就一心念阿弥陀佛，求生极乐世界，亲念阿弥陀佛了，这就是你要干的事儿，其他的事儿和你一点关系没有了。别的法门有这个特殊待遇吗？我都说这都叫特殊待遇。一个特别的法门让我们接触到了，然后对我们又有这么多特殊的待遇，你说我们今生不成佛上哪儿去啊？真是百千万年能遭遇的一个大好机缘呢，真不珍惜啊，不珍惜就错过了。所以说三个导师给我们保驾护航，你的任务就是老老实实念这句阿弥陀佛，你就消消停停的预知时至，自在往生到极乐世界做佛去了，还有比这个更大的好事吗？所以我劝大家，真的提起来，假的放下，把自己完完全全彻彻底底的交给阿弥陀佛，你就等着去西方极乐世界做佛吧。说到导师，我就想，什么是导师？我再给大家明确明确，你们这玩意儿不能空口说白话啊，说你不能就扣个大帽子呀，说是导师就导师。我给大家说说什么叫导师。能指导我们了生死出三界，指导我们念佛求生净土不退成佛的老师，这叫导师。你用这个去衡量衡量，阿弥陀佛是不是导师？释迦牟尼佛是不是导师？净空老法师是不是导师？完全是啊！因为什么？能够指导我们了脱生死，指导我们出轮回，指导我们念佛求生净土，指导我们不退成佛去亲近阿弥陀佛，真的，这是真的导师啊，不是假的导师。所以说到这个导师啊，我又想多说两句，说净空老法师是我们身边的导师，就这个机缘
百千万年可能也难得遇到这么一次吧。我对老法师曾经有过这样的几条评价，我再给大家叨咕叨咕。就是我第一次见师父以后呢，我有同学问我，刘老师，你见着净空老法师，你对师父用几句简洁的话给师父概括概括。我当时我记着说了三条，后来随着时间的推移，随着我见师父的次数的增多，我就觉得这个三条已经不足以说明问题了。所以今天呢，我给大家说这么六条，大家看看我说的是不是真话。一个对师父的评价是，他老人家是一位爱国爱教的老人。我的第一个定义是，师父是一位老人。什么样的老人呢？爱国爱教的老人。这个我一点也不说大话，一点也没有虚构。我接触师父这八次，就这个我印象是相当深刻的。老人既爱国又爱教，这是第一个评价。第二个评价，老人家是一位慈悲的长者，他对每一位众生都是那么慈悲啊，不是对张三慈悲，对李四不慈悲，不是这样的。他是一位真是大慈大悲的长者，这是第二个评价。第三个评价，师父他老人家是世界和平的使者。师父多次参加联合国和平会议，你说师父他老人家是不是和平使者？这是第三个评价。第四个评价，师父他老人家是多元文化的倡导者、传播者、践行者。我记得以前哪次我讲课，我曾经说过这一条。师父现在这些年所做的，真是就在推行这个多元文化。第五个，师父他老人家是当代不可多得的、可遇不可求的一位圣僧。原来我给他评价是老人，现在因为师父示现的是出家相，所以现在这一条我说是可遇不可求的一位圣僧。这个圣僧这个词儿，我记得是今年三月份师父过生日的时候，同学们让我讲几句话，我是在那个时候说的这个词。我觉得和师父是非常相符的，这是第五个评价。第六个评价就是末法众生成佛的导师，这一条是太重要了。我们末法遇上这个机会能够成佛，我们有这么一位伟大的导师，那是我们的幸运啊，真是太幸运了。这就是这六条，是我对师父他老人家的几点概括啊，请同修们仔细掂量掂量，我有没有说大话，有没有夸张，有没有杜撰。就这么六条，就从我见师父八次这个角度，我就概括出来这么几条。所以说概括了这几条，对我自己来说，我就想一定要向师父他老人家学习。老人家不但说了而且做到了，他给我们树立了榜样，所以我们一定要向老人家学习。我们哪怕学一条落实一条，那也没白学。所以说这个我跟大家说了这六条概括，我就想同学们如果能够对照，想要做老法师的学生，实际做老法师的学生就是做佛陀的学生嘛。如果能够理解到这儿，那我们就会把老法师对我们的教诲，也就是把佛陀的教诲落实在行动当中，那我们也没有白来这人世间走一遭。今天我要跟大家说的这个题目大概意思就差不多了。
我想今天是最后一次交流，就是这次交流的最后一次交流，我想借这个机会呢，再把大家关心的几个问题跟大家叨咕叨咕。第一个问题是大家问的最多的，我认为是一个很普遍的问题，很多同学问刘老师，你看我应该怎样修行？就这个问题，这几年来是不停的有人在问。这一次呢，我用很简单的方式来回答大家，怎么修行？很简单呢，就是六根接触六尘，修不起心，不动念。可能有的同学会说，刘老师这个太难了，那不起心不动念那不就是佛了吗？是这样的，我们现在够不上这个层次，那怎么办？我们修不执着不分别，从这个层次开始修。如果你不执着了，你就是阿罗汉那个层次；如果你不分别了，你就是菩萨那个层次。如果我们再进一步修到不起心不动念，我们就成佛了。可能大家还觉得比较难，那具体落实从哪儿开始修呢？我给大家定这么一个小小的标准，可能对比起来呢就相对来说容易一些。从哪儿入手？从无欲无我无争无求。我记得过去我讲课的时候曾经提过这四个无，如果从这里入手，好像我们就有点入门啊。如果没有这个呢，可能是就觉得有点没地方抓。这次呢，我想就用这四个无来作为大家的入手处。因为人道无求品质高嘛，你做到了与世无争与世无求，你学佛修佛就会顺顺利利，不管遇到什么境界你都能够顺利通过。你学佛顺利了，你的功力自然就增长了，所以说顺境逆境都能帮助你成就。这是怎么样修行的入手处，就是学会四个无。再说一下，那用什么方法呢？可能大家都能说得出来，老实念佛。对，用老实念佛来做到那个四个无，然后用四个无作为我们修行的入手处，逐渐我们的灵性就会提高了，我们的境界就提升了，菩提路上我们就进步了。这是我要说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样修行。第二个问题，很多同学总是提关于道场的问题。有的同学说我们有个道场，刘老师你说我们这个道场应该怎么做，我应不应该去这个道场？因为我不跑道场，我对道场的情况不十分明了，所以我也不能随便的说这个说那个。但是我要跟大家说一个什么问题呢？你得明白什么是道场，道场在哪儿。对这个问题呢，我是这样体会的，时时处处都是道场，没有一个地方不是道场，而且最最重要的，你的心是道场。你把这个问题搞明白了，你就知道怎么做了。不会修行的人是到处去找道场，到处去跑道场，结果跑来的是什么呢？跑来的是染污，跑来的是烦恼，跑来的是是是非非。我想要是这么个跑道场的方法，真是得不偿失，没有必要。
劳民伤财，是不是这样？会修道场，会修行的人，他怎么样来对待这个道场呢？守住自己的这个心，因为你的心就是道场嘛。你把这个心守清净了，你这个道场自然就清净了，你修行就会不断的往前进嘛。有的同修过去我反对我这个说法，有人说刘老师你说这个不对，那居士不跑道场，那寺院谁来供养？今天我这样回答这个问题，正法道场韦陀菩萨供养，邪法道场波旬供养。可能有的同学对我这两句话很不理解，下面我要问大家一句，你们知道波旬是谁吗？波旬是佛菩萨示现的，这个就像舞台上演戏一样，有正面角色，有反面角色，都是人扮演的，这个是一个道理。波旬菩萨他所扮演的就是这个反面角色。我在这里可以说，波旬度化众生功不可没，所以你不用担心这个道场没人供养，会有人供养的。那韦陀菩萨不是大管家吗？这么个大管家大护法连这点事儿都做不了，那还叫什么管家呢？所以这个问题我今天就是这样给大家回答。这是第二个问题。第三个问题，有同学们问刘老师，学佛人到底应该是个什么样子？这个什么样子呢？你就得具体描绘描绘，你要不描绘说可能大家就不会那么太理解。我就这么描绘吧，佛法是活活泼泼的，法无定法，没有一处没有佛法，况且佛法和世间法它是一不是二。这么样的佛法，那我们学起来应该学到什么程度呢？也应该是活活泼泼的。那我们学佛人究竟应该是一个什么样子呢？应该是快快乐乐的，轻松自在的，健康幸福的，应该是这个样子。这个样子同学们看了接触你以后是什么感觉呢？觉得你可亲可敬，这样你才有一种感召力和摄受力，同学们喜欢和你在一起，有知心话喜欢和你说。你首先把人缘搞好了，人缘好了自然法缘就好了。学佛人应该是这个样子，那不应该是什么样子呢？把学佛把佛法学得死学得僵，弄得许许多多条条框框，把自己束缚住了，而且不但束缚自己，还用这些条条框框去束缚别人，弄得家里家外所有接触你的人都很反感。这学佛就是这个样子呀，如果要是这个样子我可不学了，你这不是断人家法身慧命吗？可能你自己不自觉，但是你起的作用确实是断人法身慧命的作用。所以学佛人一个是健康，一个是快乐，一个是自在，还有一个就是一切随缘，遇到什么样的事儿都不攀缘，缘遇到了诚心诚意去做，缘没有遇到不要到处去找缘找事儿。师父告诉我们，多事不如少事，少事不如无事，无事最好。最后一句是无事最好，所以遵照师父这一个教诲，我们就知道学佛人应该是个什么样子了。那我们说有没有榜样？大家会异口同声地说有，海贤老和尚。
是不是？这就是我们面前的最好最好的样子。学佛人就是这个样子，不是端着架子，摆谱，好像我是学佛的了，我就比你高多少，就这样，最起码你连家人都渡不了。你高高在上，你觉得你学佛了，人家没学佛就比你低一等，你怎么能渡人？你连自己你都渡不了，是不是这样？所以学佛人就是我刚才说这个样子。如果人家都讨厌你，不愿意接近你，你肯定这个样子是不对的。如果你做好了做对了，人家会非常愿意和你接触的，就是这个意思。这是第二个问题，就是第三个问题啊，什么是学佛人的样子，这是这个。下一个问题呢，关于拜净宗结要的问题。最近有同学提出来，刘老师是不是带人在拜净宗结要？我告诉大家，净宗结要我曾经拜过，现在没有拜，更没有带大家一起拜。我是什么时候拜的呢？是2010年在广州住那个半个月，我们有7-8个同修在一起共修，就那个时候我们拜净宗结要。回到哈尔滨以后，我又接着拜，大概拜了1年左右，但是我现在没有拜，也没有带同修们一起拜。那有的同修可能问我说，刘老师，那你说我拜净宗结要行不行，好不好？我说行，好。这个也要随缘，你喜欢，你经历也有，也可以，你愿意拜，拜净宗结要没有毛病。那有同学问刘老师，你能不能告诉我们，你拜净宗结要有什么感觉？我告诉你们，感觉良好。哎，就是这样。所以你说你拜不拜，你怎么拜，这个要随缘，要根据你的实际情况而定，不是谁就做个决定一定要拜或者一定不拜啊，不是这样的。这是关于拜净宗结要的问题。再一个问题呢，就是目前比较敏感的一个问题，关于拜忏问题。这个问题呢，可能有的同修出自于保护我，不想让我说，有的同修呢非常希望听听刘老师对这件事儿是怎么看的，怎么说。那我就如实地跟大家说，对于这个问题，我想说这么几点吧。第一点，地藏忏是地藏王菩萨留下来，应不同众生的不同根基而说度化众生的一种方便法，没有错。这是一点。第二点，用什么方法消业障？我选择念阿弥陀佛。我牢记有这样的几句话吧，说所有的忏都忏不掉的业障，最后还有一句阿弥陀佛。这个这么多年来师父在讲经的过程当中说了无数次，所以这句话我是牢牢记在心里了。因为有这句话，所以我选择走这条近路啊，它是一个捷径。因为所有的忏都忏不掉的业障，最后还有一句阿弥陀佛，所以我就选择最后这句阿弥陀佛，老老实实念阿弥陀佛。而且我的亲身经历已经证明了这一点，念阿弥陀佛是最好的消业障的方法。14年前我得的这场重病，医院判了我死刑，我又不能用药，我用什么办法活过来的？念阿弥陀佛。这么大的业障，涉及到生死的业障，我都通过念阿弥陀佛把它念过来了，
那你说我能不相信这一点吗？还有去年我胳膊摔伤，也是念阿弥陀佛消的业障。我知道去年的摔胳膊就是业障欠钱，用什么方法消？就是念阿弥陀佛。事实证明这一句阿弥陀佛确实是消业障的最好的方法，这是一个一点吧。第三点，我不拜忏，我不反对别人拜忏，因为个人有个人的因缘，个人有个人的选择自由，我无权干涉。这是第，我要说关于拜忏的第三点。第四点，师父上人的一句话让我感到震惊。师父说，我们这么多年弘经说法白讲了。师父的这句话让我感到心痛，我不能让老人家几十年弘经说法白讲，如果那样做，我就是佛门的罪人，历史的罪人。所以我坚定不移地舍八万四千法门，持一句弥陀名号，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主修是念阿弥陀佛，助修还是念阿弥陀佛。我要向海贤老和尚学习，为众生做一个念佛成佛的好榜样。第五点，听说有念佛多年的老同修放下念佛改去拜忏了，对此我表示深深的惋惜。这就是我对拜忏这个问题的五点认识，说的不对请同学们批评指正。下一个问题，我想谈谈如何处理好宗教与宗教、法门与法门的关系。我归纳这么几条，就是要做到四不。哪四不呢？不毁谤，不批评，不比较，不排斥。就像我前面说的那样，宗教领袖皆观音，示现世间来度人，无量法门皆殊胜，归宿都是极乐人。为什么我反复说这四句话？这四句话说的太准确了，我们真正把这四句话的意思领会了，我们就不会犯错了。另外师父多次说过，法门没有高下，门门都是第一，没有第二，没有第三。不管是哪一个宗教，核心都是爱，这个核心是不变的。我们希望宗教团结，实现师父上人的理念，世界宗教是一家。我们期盼这一天早一点到来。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说说当前我们该做点什么。同学们都喜欢说的具体点，做点具体的什么事儿。为什么我要说这个问题呢？因为我想现在国家的形势在变，一天比一天好，这个我们大家的信心越来越足。如果说我们拥护习主席，爱戴习主席，支持习主席，那我们得拿出点行动来。那同学们说，刘老师，那你告诉我们，我们该怎么做？我说的也很简单，如果你是一名共产党员，你就做一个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的共产党员。如果你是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你就做一个奉公守法的好公民。如果你是佛弟子，你就做一个依教奉行的真正的佛陀弟子。就这么三条，你把这三条做到了，
你就是对习主席最大的支持和拥护。说到这儿啊，我就想，我们做到这三点，你就不给习主席添乱，不给国家领导人找麻烦，这就是最基础的做法了。这样呢，我们可以让习主席和国家领导人腾出手来，抓住了那些大事儿。我尤其希望习主席腾出手来之后，能抓住教育。这么多年，不知道这教育怎么地了，怎么到了如此这般的地步，再不抓不行了。这就是我借和大家交流的机会，说了这么几个可能大家都比较关心的问题。2014年就要过去了，回首这一年，我感到很充实，很欣慰。这一年没有空过，是有所收获的，菩提路上又有一点点进步。2015年马上就要到来了，我们要以崭新的姿态迎接新的一年的到来，让我们老实念佛，在菩提路上勇猛精进。我期待着你们的佳音。这一次的聊天交流到这儿就全部结束了，谢谢各位同修，阿弥陀佛。